请听，陈灿的审讯非常重要，请您批准我们接入市局的监控系统，观察审讯过程。好，我来协调。证据，证实是你拿走了数据吸盘。更不用说，我们已经恢复了你手机的邮件记录。赖你是赖不掉了，省下功夫吧。老尚，有点怪。你看，从收到邮件到现在，已经快5个小时了吧？差不多。这说不通啊！这个烫手的山芋，他干嘛要留在自己手上，还不送货？而且刘宝强好像非常着急。我们呢，已经知道你不是单独作案，而且我们已经掌握了你上线的相关信息。那挺好。你背后的买家是谁？不清楚。跑你是跑不了了，这么抗拒有意义吗？没抗拒呀，就是不清楚。他在干嘛？这么长时间跟外界一点联系都没有。应该在等接头通知。可他不跟任何人联系，上线怎么知道他已经拿到数据了？你现在还不明白吗？提供对案情侦破有利的证据，是你最后的机会。你有什么条件都可以提出来，只要是在合法的范围之内，我们都可以考虑。那你说这个陈灿他到底图什么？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他现在拿到钱也花不了，为什么还要帮买家思考着呢？这个陈灿是个雇佣的商业间谍，做这行无非是为了图个享乐。那如果换位思考，这个间谍是我，那么在这种时候，自己的行业名誉不是那么有意义，少坐2年牢比什么都重要。你说，会不会是有人威胁他？有这个可能。等等，子轩，把画面倒回去。停。半个小时之内，他这个动作至少做了10次。他在看什么？墙上的东西。钟。
我看过一份卷宗，是沈厅2年前的一个案件。对，情况跟这个类似。目标被捕后一直不肯合作，之后突然开口要联系他的上线，目的是要求减刑。但联络之后，他的上线其实一直都没有出现，直到半年后，他的上线在第2案件中被捕。在那个时候，我方才知道，其实当时他们设定了联络时限，但是一旦超时，交易就会自动终止。这是最合理的解释。明白了，陈灿是想做出合作的假象，既想争取宽大处理，又不想得罪他的客户。你看，陈灿一直在注意着时间，他是想拖住我们；而刘宝强，他是担心过了时间，交易终止，自己拿不到酬劳。这是目前最合理的推断。我出去一下，你继续审。宋局，来，省厅那边说，他们处理过类似的案子，说陈灿有可能是故意拖延时间，想耗的交易自动取消。嗯。